上集说到喜羊羊设计将红太狼捉住，灰太狼冒险前去营救红太狼，却遇到一只羚羊拦路。这只羚羊就是沸羊羊下场比赛的对手，羚羊队的体操王子。羊羊运动会第31集，体操王子。389秒，390秒。哈，沸羊羊好棒啊！又是我潇洒哥为大家主持节目的时候了，还好我早有准备。听说这次羚羊公主特意请来了在体操界享有盛誉的羚羊王子。拜托，不是听说，是确实。是确实。现在就由我这个先知带大家去秘密探访一下。拜托，不是探访，是采访。你不说话，没人拿你当哑巴。让开，让开。太不像话了，竟然敢对先知不敬。哼，在我们的眼里，最值得尊敬的只有羚羊王子。羚羊王子？哥哥，你看，就凭你羚羊王子的盛名，就已经吓到一些胆小的家伙了。妹妹，不要胡说，谁都有失手的时候，要学会大量与宽容。你，就是羚羊王子？不错，正是本羊。我要向你挑战。凭你？又是我潇洒哥向大家讲知识的时候。单杠是男子体操比赛中的其中一项，女孩子可是没分的哦。拜托，女孩子可是有高低杠比赛项目啊。沸羊羊加油，哥哥加油。放心吧，我是不会轻易认输的。哼，我也不是浪得虚名的。比赛开始了，沸羊羊首先做出3个向前大回环的动作。羚羊王子不甘落后，也一口气做了3个向前大回环。俩羊不分上下，比赛也进入了白热化的阶段。让我这个先知来跟大家说明一下。跳马运动其实是人类从禽兽训练而演变过来的。这不是明摆着吗？跳马比赛主要比的就是看谁在空中翻的跟得多，谁就是胜利者。拜托，那不叫跟斗，那叫空翻，还知识渊博的先知呢。讨厌的家伙，你到底有完没完？还是不能分出胜负。沸羊羊，沸羊羊，凭你那个臭技术还想夺得名次，还是给我省省心吧。美羊羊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啊？
将是沸羊羊与羚羊王子的终极对决。这把伞既可以防风，又可以防盗，真是用处多多，妙不可言啊！有意订购者，请来电本公司。果然不愧为体操界的王子，连做个倒十字动作都是如此的完美，如此的漂亮。哥哥，这发生的也太快了。沸羊羊，该轮到你了，拿了冠军可别忘了有我一半的功劳呀。看来胜负已揭晓，悬念已被揭开了。真是臭嘴呀、我是冠军。请问这次你得了冠军作何感想？以后有没有打算去别的俱乐部发展呢？我是冠军。我是他的领队，这次能夺得冠军全靠我指导有方。你不是叫我省省心不要参加比赛的吗？不开窍的脑袋，我那是战术，以逸待劳的战术，没有我的正确指导思想，你以为这次你能拿得了冠军吗？痛苦是成长的历程，残酷是现实的见证。沸羊羊，该吃饭了。好兄弟，回去吧，40年以后再见。好好保重。呱呱呱呱呱。哇，想不到草原上高手如云呢。你无功者饭菜不留，这是我们羚羊家族的规定，其他也用不着我多说了。你们三个明天还有比赛，去把晚餐分了吧。是。你就是那位营养师？不过你的身手真好，是哪个队的选手啊？我们切磋一下吧。你就是那位营养师？你不是已经被狼吃掉了吗？我是营养师的孪生兄弟。孪生？那你的身手也应该一样好了。那我们来切磋一下吧。好啊，既然我们这么有缘分，不如今天晚上就到我家去坐坐，慢慢切磋。好。走走走，请。小朋友认识我吗？你就是那只万恶的狼。
哎呀，不要说的那么难听，让我正式介绍一下，本狼就是青青草原上羊见羊爱、花见花开的灰太狼。那带我来的羊兄弟呢？哎，他早就被我吃掉了。什么？你这无恶不作的狼，我跟你拼了！啊！这种货色对我灰太狼来说简直就是小菜一碟呀！老婆，我们有羊肉吃了。体育小知识。吊环运动起源哪个国家 ？A. 法国 ，B. 中国 ，C. 希腊。正确答案是 A. 法国。